花西在地新闻，后来乡亲啊，最近阴早暗反较凉咯。今仔日台湾各地拢是侪云到好天，无落雨的时阵，这个高温也是压到33到35度。也毋过明仔载透早到2时，有一道锋面通过台湾。气象局讲，除了北部甲东半部有短暂阵雨，也且是雷雨之外，这个整体温度嘛会降2度到3度。尤其是礼拜到拜一，早暗的温差会变搁较大。这个北部、东半部的低温会从22到24度。树仔叶渐渐变黄，热天已经到尾声。拜六将一道锋面的报道，今年秋天嘛，点点来临嘛。有一道锋面呢，在清晨会慢慢接近，白天就会慢慢通过。所以到时候在整个北部跟东半部地区就会有一些短暂阵雨，甚至雷雨的机会。那气温也会慢慢下降哦，跟今天来比的话，大致上会下降2到3度。礼拜到后礼拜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，温度会搁降一丝啊。北部、东半部早暗气温会到22到24度，其他地区是26到27度。天气慢慢较凉冷嘛，进入流行感冒的时期。即马澳洲研究发现讲，流行感冒可能使新冠病毒传播的速度加一倍。流感病毒它有个特点，它会让你的呼吸道里面新冠肺炎的受体增加，所以会使得这个病人他的体内的新冠肺炎的病毒量会增加。本来如果单纯感染新冠呢，可能1个传2个，那你同时感染的话呢，就会变成1个传4个。就惊喺秋冬的时，疫情会搁举起来，专家嘛提醒乡亲，上好爱去注流行感冒疫苗，保护家己嘛，保护别人。